进入筋斗云的薪资结算作业，点选新增，选择结算模式、时间、劳健保、申报单位和要结算的科目后，点选储存。再来点选加入结算人员，选择要算新的人员后再打勾，并点选薪资结算按钮，我们就会进入算薪8步骤。我们可以在每一步骤确认各项资讯，点选按钮就能快速确认其他详细资料，像是调薪记录。没有问题的话，就可以点选下一步。也可以选择请假记录，到期的特补休来新增或扣减薪资，也能进一步查看加班记录，还能自定其他加扣项。最后一步可以看到最终的薪资计算，也能重新计算或汇出。点选确认后，再点选锁档，确定发放，就能完成结算，顺利发放薪资给员工了哦。